提起食人魔，很多人脑海中第一个想到的恐怕是电影中的汉尼拔，但那只是影视作品。我们今天要说的是真实存在的食人魔。河南省新乡市被称为豫北明珠，是国家级交通运输枢纽城市。在新乡的一个村子里，有三个兄弟，老大叫沈长银，老三叫沈长平，哥仨的父亲是村里治安委员会的主任，行事猖狂，作风霸道。他们从小便仗着父亲的地位在村里横着走，可谓称王称霸。老大沈长银1977年出生，从小在父亲的影响下，最大的特长就是惹是生非。上中学的时候就和社会上的一些地痞流氓混在一起，他最向往的是香港电影《古惑仔》中的情景。电影中的兄弟情他没记住多少，但是那些不劳而获的情节他却印象深刻。沈家在村子里算是富户，但给孩子的零用钱终究是有限的，父亲给沈长银的钱远远不够他挥霍，于是他开始偷东西，卖掉之后就用来和朋友喝酒，喝多了又经常打架，每次惹事后都是他父亲给他收拾残局。初中毕业后，沈长银就不上学了，跟社会上那些狐朋狗友厮混。有一次他偷窃的物品价值数额不小，被法院判了2年，父亲四处托人打点，最终改成缓期2年执行。重获自由的沈长银并没有吸取教训，他为了继续挥霍的生活，居然去了新乡市某局长家里偷东西，被当场抓获。他父亲再也按不住这件事儿了，沈长银被判了3年有期徒刑。别人进监狱也许能改过自新，但是他进监狱完全就是去进修了。他嘴甜，脑子好，在监狱里哥哥大爷的认了很多亲，还学习了各种各样所谓的技能。2003年沈长银出狱后，跟父亲说自己改过自新了，想要做点小买卖，父亲给了他3万块钱。随后他带着自己20岁的三弟沈长平来到了兰州做生意。兄弟俩听人家说做汽车金属配件挣钱，于是动起了这方面的心思。确实那几年国内金属制品行业发展很迅速，也的确有一批人发了财，可这哥俩根本不是做生意的材料，俩人受不了累，拉不下来脸，一开始也租了一个地方。他俩想的所谓做生意，就是大门一打开，生意滚滚来。哥俩觉得他们自己现在大小也是老板了，这老板得有什么呀？首先得在衣食住行上有老板的样子。于是没过多久，他们就把带来的钱全都花光了。沈长银不认为自己有问题，反而觉得是时运不济，生意难做，没钱花怎么办？灰头土脸的回去，估计还得让自己亲爹骂一顿。被亲爹骂一顿还好说，再被村里的人笑话，可就太没面子了。他们丢不起这个人。弟弟沈长平脑瓜子直，他跟沈长银提议，干脆咱哥俩去抢劫吧。但沈长银觉得抢劫太危险，很容易被人发现，不如先把人抓起来，再逼对方交钱，钱到手了，把人杀了就行了。这样哥俩暴露的可能性也小。沈长平一直很崇拜他大哥，哪怕大哥进过监狱，在他眼里有本事有担当的人才会惹事进监狱。而且沈长银出狱后和他说了很多监狱中的见闻，更让他觉得哥哥十分厉害，什么都懂，所以他听到大哥的想法后觉得十分完美，双手赞同。哥俩在兰州最熟悉的人群就是坐台女，而且他们觉得坐台女大多是外地来的，在这里无亲无故，赚钱也快，就算是丢了一时半会儿也不会有人寻找，是最适合下手的目标群体。他们当时住在兰州西站附近的一个大院子里，院子里还有其他租户，都是外地来务工的人，其中有一个女人叫姚芳。沈长银听别人说这个姚芳是个卖淫女，他觉得这个女的来兰州好几年了，肯定存了不少钱，但人肯定不能在这个院子里杀，于是他俩又在兰州文化宫附近租了一套楼房。沈长银先让沈长平去约姚芳出来，说有一个客户来兰州了，希望姚芳伺候一下，价格好说，毕竟这是哥俩第一次作案，心里没底，所以没敢下手。他们给了姚芳100块钱，说那个客户临时有事，等下次来的时候再找他。什么都没做就赚了100块钱，姚芳自然开心，他觉得沈家哥俩很大方，于是就和哥俩约好，下次这个客户来一定要找他。通过这次建立的信任，俩人更加确定了对姚芳下手的想法。他们去五金店买了刀子、胶带和铁丝，准备下一次约出来的时候就动手。2天后，
兄弟俩又以接待客户的理由把姚芳约了过来。这次沈长银没有客气，先用刀子威胁姚芳让他不要喊叫，然后用铁丝把他绑在暖气管子上，并堵上了嘴。沈长银翻出了姚芳家里的钥匙，让弟弟沈长平去姚芳家找值钱的东西，自己在这里看着他。几个小时后，沈长平回来了，他从姚芳家里找到了一本工商银行的活期存折，存折上有3万多块钱。他俩逼问姚芳存折的密码，姚芳说如果告诉他们密码，是否能放自己一条生路。兄弟俩答应了，可姚芳第一次给的密码是错的，他抛弃尊严辛苦赚来的钱怎么舍得给别人呢？这让沈家哥俩十分愤怒，他们开始殴打姚芳，用烟头在他身上一通乱烫。姚芳被折磨得痛苦不堪，最后扛不住，只能说出了真实密码。他以为自己说出真实密码能挽回一条命，可他没想到说出密码就等于交出了筹码，等待他的只有一个结局，就是死亡。沈长平再次来到银行，确定了这次密码是真的，但他没有全取出来，只取了800块钱。然后他回到出租屋找沈长银，准备先一起解决这个累赘。他们用铁丝把姚芳勒死，随后将尸体拽到厕所，切开喉咙倒吊着放血。兄弟俩对待活生生的人就好像杀鸡杀鱼一般毫无人性。事实上在兄弟俩落网后，自己也坦白说，杀第一个人的时候还会害怕，但是到了后来，杀人和杀鸡没有什么区别。转天沈长银买来一大桶硫酸，他在监狱里的时候别的犯人就告诉过他，硫酸可以腐蚀尸体，很适合拿来毁尸灭迹。2003年，硫酸的管制并不严格，很容易就能买到。他和弟弟把姚峰的尸体肢解后放进硫酸里，果然效果很好，大部分的尸身都被腐蚀掉了，只剩下一些化不掉的小块，他俩分别装到十几个黑色塑料袋中，分散着扔到了郊外。料理干净后，哥俩把钱全取了出来，然后回到了新乡老家。这是他们第一次杀人，心里难免紧张，每天都怕有警察找上门来。可是回家等了一个多星期后，没有任何动静，给了兰州认识的邻居打电话，得知并没有人注意到姚芳的失踪，只知道沈家兄弟俩回了老家。这下俩人彻底放心了，他们再次回到兰州，果然姚芳就像从来没有出现过一样被人遗忘了。偶尔这哥俩主动提起来，其他邻居也是一脸不屑的样子，因为姚芳的职业在他们看来本就非常不耻。通过这次，兄弟俩发现这么赚钱简直太容易了，他们拿着钱去外面旅游了一圈。2003年10月，他们到了内蒙古包头，身上的钱也花得差不多了，就想着再次行凶。这次俩人没有犹豫，直接把下手的目标定为了失足妇女。他们觉得这种职业的女性全国都有，既好下手又没人追究，简直就是为他们准备的取款机啊。他们开始出入洗浴中心寻找目标，可此时问题来了，他们发现靠自己寻找目标并没有想象中容易。他们这种职业的管理比想象中要严格，通常是不可以到外面接客的，外出的话也要有人同意，而且这些坐台女都是交过押金的，不会轻易乱跑，不然被洗浴中心抓住会被打得很惨。但除此之外也有一点好处，就是那些女孩如果真的丢了，洗浴中心没有人会追究他们的下落，更不会主动报案。2003年11月，他们在包头钢铁大街附近租了一套房子，然后沈长银用了一个月的时间认识了一个叫李春玲的坐台女，她是山东人，两人在洗浴中心内发生了关系。之后沈长银要了她的电话号码，没过多久沈长银便打电话把她叫到了出租屋，一进门兄弟俩就制服了她。可第二天他们在李春玲的住处只搜出了300多块钱。李春玲说自己刚做这行不久，没赚到什么钱，哥俩很失望。他们觉得和坐台女套近乎很浪费时间，还容易暴露身份，既然李春玲没钱，那干脆拉她入伙，让她骗其他有钱的坐台女过来。沈长英告诉他，你要是想活命就杀一个人入伙，在死道友还是死贫道之间，李春玲选择了前者。沈氏兄弟没有放他走，而是让他打电话把另一个坐台女骗了过来，他俩在制服了女孩后让李春玲下刀杀人。有时候女人狠起来比男的还狠，或者说平时做饭习惯了，这李春玲下手比沈长银更加狠绝。
三个人一起肢解尸体的时候，沈长英问了一句，这人肾和腰花是一个味儿吗？老人不都说吃什么补什么吗？他刚说完，沈春玲笑着直接切下尸体的肾脏走进厨房，等出来的时候端着一盘炒好的肾片。三人吃完后继续用老方法处理尸体，并将残渣丢到野外。在两个多月的时间里，李春玲带来了三个堕胎女，他们杀人毁尸吃肾脏，并获得数万元赃款。快过年的时候，沈长银和李春玲就像新婚夫妻一般回到李春玲的老家过年，沈长平则回了新乡老家。随着口袋的钱越来越少，兄弟俩合计着来年换个地方，于是他们来到了太原。三个人仿佛合作默契的同伴，开始继续作案。李春玲就像卧底一样，先去洗浴中心找工作，准备与其他人混熟后，就把对方骗到他们的出租屋里行凶。可是出师不利，他们在这里第一次出手就遇到了意外。李春玲骗来的坐台女叫赵美英，她太穷了，银行账户里只有几块钱，他们没办法，为了这点钱杀人不太值当，于是就想拉着赵美英入伙，让她骗来一个人然后杀掉，这样大家身上就都有命案，也就不怕她逃跑了。赵美英虽然在他们的逼迫下杀了人，可内心十分不情愿，她趁三人放松警惕的时候逃跑了。此时三个人并没有太过担心，都是杀人的罪过，赵美英她敢报警吗？疯了吗？可万万没想到，赵美英当晚就带着大批警察杀回了出租屋。开门的是沈长银，他察觉情况不对，一把就关上了防盗门，和沈长平踹开窗户上的防盗网，逃离了出租屋。房间里只剩下了李春玲。在警方抓捕李春玲的时候，他们的厨房里还熬着尸油，冰箱里还冷冻着死尸肾脏。因为李春玲最近刚堕胎，她为了补身子，就把肾脏放在冰箱里，想留下来慢慢吃。沈家兄弟辗转来到了安徽合肥，他们身上没有钱，脑子里唯一想到的赚钱方法就是杀人。他俩在练歌房里认识了一个小姐，叫关心，当时关心还未成年，长得很漂亮，兄弟俩就想把她也弄成同伙。关心听从了两人的安排，骗来了一个女孩，但终究是年纪小胆子也小，是沈长银手把手帮他攥着刀子捅死的那名女孩。沈长银想要再找一个女性同伙，他盯上了一个叫陈倩倩的女孩，这个女孩一开始也帮他们杀了人，但因为心眼太多，最后也被兄弟俩残忍杀害。三个人打算离开合肥，沈长银让关心回家拿身份证，关心回家后跟家人坦白了一切，随后他被家人送到了福建躲灾，兄弟俩再次逃往兰州。在开往兰州的火车上，他们杀害了一个女孩，洗劫了财物。其实弟弟沈长平在兰州还有一个女朋友杜素荣，回到兰州后，他们用同样的方法拉杜素荣入伙，再次开始了杀戮。直到2004年8月，穷凶极恶的沈长银兄弟以及杜素荣三人在石家庄被抓获，当时他们刚刚杀完人，正在毁尸灭迹。后来根据警方统计，在这一年多的时间里，沈家兄弟一共杀害11人，牟利10余万元。很多资深老警察都感叹，为了钱不择手段的人见过，但是杀人还吃内脏的真是没见过。2005年9月1日，兰州市中级人民法院宣判，沈长银、沈长平、李春玲犯故意杀人罪、抢劫罪，被判处死刑；杜素荣和关心被判处有期徒刑20年。赵美英虽然也参与杀害了一个人，但因为是被迫杀人，而且主动自首，判处有期徒刑3年。在法庭上，法官问沈长银在杀害被害人时用了几刀，沈长银回答说用了1刀，都杀了这么多人了，还能用几刀啊？在这种人面前，提及人性两个字是多余的，他们得到了自己应有的惩罚。不知道在被处决的时候，他们有没有后悔自己犯下的罪行。